业季节越来越近，为了让孩子留下美好的童年回忆，花莲市立幼儿园特别邀请到专业的儿童摄影师为大班的孩子拍摄毕业照。市长魏家彦也到场和小朋友们一起合影，让孩子们在人生第一阶段学校生活留下珍贵的画面。花莲市立幼儿园90位大班小朋友要毕业了，对孩子来说是准备走向另一个阶段开始。小朋友一大早梳妆打扮，穿着学士服，和市长魏家彦、园长李飞林还有全校老师拍下了人生中第一张毕业照。今天非常的开心，跟我们所有的孩子们、所有的宝贝们一起拍毕业照。那这也是家彦第二年来跟我们所有的孩子们一起拍毕业照了。那今年毕业生有90位，那也会在七月多我们做一个毕业典礼。那再次的要谢谢我们所有的老师跟我们所有的孩子跟家长，那其实给我们非常好的一个回忆。那在这边其实我们在不久前也办了我们的一个衔接的一个教育。那我想孩子们其实对于上小学是一个非常期待的一个心情。那在这边也祝福我们所有孩子们一切平安，那顺顺利利的毕业，也谢谢爸爸妈妈，那也要谢谢我们的园长跟我们所有的老师们，再次的谢谢大家，也祝福大家，谢谢。除了全体毕业生大合照，三个班级也分别拍摄了班级照。在摄影师指导之下，小朋友们喊着口号摆换姿势，摄影师连连按下快门，抓住小朋友们可爱的模样。市长魏家彦表示，幼儿园后续会安排前往中校国小来进行幼小衔接的体验课程，希望孩子们在进入小学之后可以快速适应新的学习环境。记者会欢迎报道。